系统检测。尊敬的系统用户，您好，欢迎进入富山海武侠世界。经系统检测，您筋骨强健，悟性极高，因此特邀您加入大西武林人才招募计划。以下为参与本次招募计划的优秀企业。 神州结义，这是一家由理想主义者组成的初创团队，领头人为近来在江湖中声名鹊起的萧秋水、呃。我的天哪！哎呀，一起来。团队成员有来自暗器世家的唐柔，以及海岭剑派掌门之子邓玉涵，擅长擒拿手的左丘超然。 核心业务为行侠仗义、惩恶扬善、专治为富不仁。他们的企业文化是扁平化管理、开放式办公。招聘职位：情报专员。毕竟得情报者得天下。神州结义，天下无敌。全力帮，作为大西五百强企业，江湖最卷 CEO 李晨洲，麾下聚集了算无一策柳随风。 烈焰如火宋明珠，流云水袖赵诗容，以及八大天王、十九人魔等业内知名强将，团队实行狼性管理，要么卷，要么死，多杀必杀。现急招打手与暗杀组成员，浣花剑派。 家族企业，江湖老字号，由锦中大侠萧西楼坐镇，不如放手一搏，攻坚巨潮。是。团队成员有厚颜三世创始人孙慧山，萧家第一事业脑萧一人，团队粘合剂萧开燕治愈系担当萧雪鱼，武学地才萧秋水。有句名言说道。 低调做人别，别飘。团队专注研究剑法百余年，誓将幻花剑法发扬光大。幻花剑派此次诚招剑法教练，邀您倾力相助，共育大西英才。烟狂徒个人工作室，别看是小微企业，但却是业内天花板。老板烟狂徒单打独斗型人才，功法一绝，业内无人不知。目前工作室仅有老板一人，核心业务为高阶战斗。 还有谁？燕老板招聘，一看资质，二看眼缘，究竟谁能成为那个狂选之人？我们拭目以待。除以上优秀团队外，我们还有新锐企业南宫集团、威震广陵驱寒山、诸大天王水上物流有限公司，以及老厂牌武当、少林、峨眉等等。期待你的加入。选择比努力更重要。 期待您加入富山海武侠世界，化身赴约人，执剑入局。赴约人专属测试通道现已开启。